违法事件。大家好，欢迎收看《谈谈交通》。在前方机动车道里边停着一辆面包车，既没有使用应急灯，也没有使用安全警示标志。您说他这究竟是想干？哎，你说这个车子后边窗户上怎么会有一个洞呢？那刚才呢，我们从旁边过的时候呢，也没有看到里边有人啊。现在咱们得去找一找。好家伙，这人在里边睡觉呢，咱还得轻一点，不要打扰他了啊。喂，师傅。啊，对不起，对不起，好家伙，你在这睡觉啊你干嘛？你在这你麻烦你下车好吧？好家伙，睡觉还系着安全带啊！你真行啊！来，麻烦你下车。你这怎么回事呢？在这快车道上面睡觉啊？我在这儿等一个人，在这儿等人？是在这儿睡觉还是等人啊？来，为什么在这儿等人呢？因为我们他是外地来的嘛，约好他在这个公交站附近下，公交站下。约好在这个公交站附近下。好的，这公交站附近30米以内都不能停车呀。哦，对不起，对不对？真等人，真等人。我想，就算你等人是吧？他也不能够在这个快车道上边停着吧？再说了，你说，你就算是停到这快车道上边，你也不能在上边睡觉嘛。再说了，你这个就是要睡觉嘛，你也应该是躺在家里边啊，舒舒服服的睡觉嘛，对不对？再说了，你老婆知道你这个样子吗？啊！你不紧了再说，我晓得我错了，我还不允许我说了，你这可不行啊！啊，这个我错了。你知道你在这个地方睡在里边这有多危险吗？不安全，这个是快车道。那为什么不停到那个慢车道里边去，或者是能够停车的地方呢？所以我看前面还很远才有入口，我怕他们找不到。我怕找不到你啊！对。那以后可不能停这儿，是吧？好。对，还有一事啊，你过来，你看看你这个后边是怎么回事啊？刚才我从这后边过来的时候，我就很奇怪啊，你这个车子啊，这个是什么意思呢？谁在这儿掏上这么一个洞呢？这个是那个一个车子撵的飞石把它打烂了，所以说就看不到后面了，就不安全，所以说把它靠开嘛，可以观察到后面。哦，你觉得是这个玻璃坏了，看不清楚了，我就掏一洞啊，这样就安全了，就能看到了。可以，基本可以看到后面这个车子，可以看到，能看到是吧？对。而且你还觉得很安全？至少比花的安全多。是这个倒还说的是真话。这样，我到前面去看一看，你就站在后边我看看你，看能看清楚吗？好吧？我还真能看到你啊，不过我只能看到你的眼镜儿啊，其他我啥都看不到。哎，师傅，我说句心里话啊。刚才我在后边看了，我想到一个成语叫“管中窥豹”。你觉得你这个样子参与交通，是不是跟在那个馆里边看那个报纸一样的啊？能看到整个交通吗？整个交通肯定看不到。对呀，你说有句话叫“车祸猛于豹”嘛，明白吧？这个，你说你这报纸没看清楚，你就看到人家身上那个钱了。但是豹子一不高兴，再吭哧咬你这么一口怎么办？所以说不能够这个样子，你这个得立刻把它给。我就纳了闷了，你说你有这闲工夫，你掏一个这个洞吗？你为什么不去换一张这个玻璃呢？哎呀，现在打工挣钱也挣得少，能省一下再省一下嘛。省一下，好家伙，我跟你讲，什么都可以省，这个安全它这不能省的。你刚才说你是等人哈，你这等谁呀？你是在等一个客户。等什么？一个客户。等客户。对。这大哥你是做生意的？做点小本买卖，可以。小本生意啊。是，你看你等客户也应该是把车子停到里边或者不影响交通的地方，那才安全嘛，只能停在这外边。主要这个客户很重要，我怕他下来
下车过后没看到人，他就不高兴就走了，这生意就做不成。哦，你这个客户很重要，看来这还是一大客户啊。是客户，是大客户啊！你说你这大客户你真行啊！大客户是坐着一公交车来，你这老板那是开着一漏风的车子来接别人。你说这什么大客户能挣多少钱？你这大客户还是赚2、3千块钱嘛？2、3千啊！哦，这还真是不容易啊！现在能赚2、3千真是不容易。那你赚了钱，我建议你赶紧把这个啊换了。好的。对，我就没赚到钱，也应该把它换了吧？下来马上就换啊！好。哎，赶紧啊，我等你。哎呀，看到这个师傅呢，我就想到啊，其实我们在驾驶机动车的过程当中呢，都是通过这种车窗向外边进行观察的。那么，如果你的这个窗口只有这么大呢，你的这个安全也就只有这么大。那如果你的窗户有这么大呢，你的这个安全也就有这么大。如果你还想再安全呢，那就得当然这个窗户呢，它是有这个限度的啊。不过不管怎么讲，都不能够像这位师傅一样的在这个玻璃上边搞这种管中窥豹的行为啊，而应该是让这个窗户整扇的都保持干净明亮啊。好了，今天的谈谈交通就到这里，咱们。